亮起，驾驶准备放慢车速，一旁机车骑士却神来一脚，直接塞进轮胎里，接下来开始上演一连串苦肉计。就是看准车辆准备起步，这脚的角度也算得嘟嘟啊后，车轮连碰都没碰到，他老兄开始哀嚎尖叫，因地魂大爆发，借此向驾驶勒索医药费。压脚奥博在士林万华大同区持续上演，十二月间他就成功得逞5次，借此榨财荷包赚满满。他给他2000，我会给他2个巴掌吧，因为行车记录器应该会拍到他伸脚的过程。个人故意把脚伸掉，这制造假车祸是不是？神经病，我会叫警察来。荒谬假车祸一箩筐，终于等到驾驶开车门，骑士慢慢靠近，假装撞上，不然就是刻意堵在双黄线，趁轿车直行瞬间制造对撞假车祸。就连路人也会偷偷来一脚，以为不会被逮到，其实通通被电眼锁定。单一个人或单一个车辆短时间内多起事故的话，就会跳出一个警告，同仁就是要再更仔细的去看有没有可疑之处。诈欺取财罪是可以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为了诈财，肇事花招样样来，当下可能得逞，但并不代表事后不用付出代价。解台北综合报道。